我们在后面 back up， 你们可以挥挥你们的手啊。楼上的朋友。清新脱俗哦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去支持我们 Argus Go Army Again。那我来说一下为什么一定要去看呢？因为呢，在这个戏里面我们有搞笑的啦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梁导呢出的戏都是一个搞笑片，但是呢 Again 在这个 Again 里面呢，它有感动，那它有故事情节的，所以看了 Part 1的朋友呢，一定要看 Part 2，所以呢才会把整个故事圆满的看完结束这样子啦，而且七情六欲通通都有。然后现在呢，这个时候呢。